小南海风景区南边那个田地啊，小南海风景区环湖啊，环湖走一趟走到这边，哦，旁边好多的，好多的那个稻田啊，有的稻穗一片金黄，哦，这里空旷啊，这样看风景也不错。那小南海在古代没有大圳啊，就是靠这个。小男孩啊，哈，那个鳖塘啊，哈，鳖呀，哈，那个纯蓄水的水大水池啊，哦，了，哦，老菩萨还堪能行这样，哦，这勇气可嘉，会当行这久这样。就搞了，哦，反正得到健康还好嘞。哦，樟树，台南县县树樟树。那芒果啊，这油啊芒果。哦，还要管啊，你说那怎么通啊？哦。以前像种稻啊，用的水水源就是这個小南海啊。哦，好，倒掉花啦。啊，那竹锦啊，竹锦就倒掉花啦。竹锦花啦，倒掉花啦。哦，主要这一段比较热而已啊。哦，旁边都可以看那个稻田。啊，真好，真好。哦，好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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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